这个数位时代，你是不是也想过靠自媒体获得更好的生活？很多人会以为需要非常多的粉丝才能实现这个梦想，但其实你只需要吸引一群精准的读者，就能发挥影响力，并且成功获取收入。嗨，我是三分钟令，过去在广告公司工作，并同时利用下班时间经营自媒体，持续分享社群经营、广告行销等内容。四年以来，我从零开始，一步步打造个人品牌，已经拥有超过80,000的粉丝人数。现在的我离开了朝九晚五的工作，能够更加自由地掌握时间，来一趟说走就走的旅行，也认识一群优秀的创作者，打开人脉视野，更获得企业演讲邀约、品牌合作等不同机会，这些都是我从来没想象过的。关于经营自媒体，很多人会问我，到底如何兼顾正职工作表现，又持续产出高品质的内容？工具百百种，到底该选哪些，又该如何实际应用呢？从经营到变现，各阶段应该如何评估和执行？这堂课就是希望能帮助更多像我一样时间少、工作多的人，透过经营自媒体，在未来争取更多机会，探索不同可能。我会带你设定开始前的目标，教给你斜杠却能持续产出的心法。接着透过账号建检模板，一步步精炼你的账号定位、内容发展、版面风格等，创造明确识别度，即便不露脸也 OK 哦。再来，我会盘点经营自媒体所需要的工具，手把手带你实际操作，建立高效的艺人工作流程。也会打破关于涨粉的多项迷思，提供精准圈粉的秘技，搭配案例解析，帮你打造高互动的账号。到最后的变现环节，我统整了流量型及产品型变现的流程，以及每个阶段需要付出哪些努力，为你带来额外收入以及满满的成就。经营自媒体不需要追求爆红，而是一步步稳扎稳打，坚持下去就能有所收获。我是三分钟令，让我和生鲜时蔬带着你在自媒体的路上持续前进，抵达属于你的理想生活。